英灵在上，韩烨今日在此立誓，此后，在我大晋的土地上，法度必明，善恶有道。为众执据者，不必有烧手之患；为众抱薪者，不必冻死风雪之中；忠清公直之民，不必成不白之冤。韩烨此生，必让万方子民见盛世景，享太平年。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叩首！一叩首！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二叩首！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三叩首！诸君，且乘长风好去，看我大晋山河。诸君，乘风好去，长空万里。俯身，看大好山河。这里的天空比京城多了好多星星，想是帝家军的忠魂所化。那些离去的人并没有消失，他们只是在天上看着我们。不错，炙热的灵魂永远不会消失，只会继续照亮世间彷徨的人。晏殊，你说对不对？啊？晏殊，送些吃食来。哦，来了。安乐姐比之前淡漠疏离了许多。小姐在境南10年的性子一直便是如此，直到小姐回京，重遇太子殿下，让自己成了任安乐，她才开始变得活泼开朗起来。其实太子殿下也并不是个特别温柔逢迎的人，他是大晋储君，生来尊贵威仪。这1年来，不过是因为小姐是他放在心上的人，所以才处处和悦吧。殿下和安乐姐都是那么好的人，他们互相喜欢着彼此，但如今却活得跟仇人一样。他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错在殿下是大晋太子，而小姐是弟子园。这一切偏偏是他们无法选择的。就算回到10年前，让他们重新面对这一切，也是无能为力。
小姐，小姐，姐，你要去哪儿？打猎，东西太难吃了。我来陪你吧。哎，月叔，你怎么不去？小姐又没叫我。真不愧是你啊，荒山野岭还能逮住2只野鸡。可惜不是在京城，如果在京城的话，我还能给你做个葫芦鸡和炖鸡汤呢。都让你包下来得了。哎，多亏有你这个傻小子在，我比来的时候开心多了。姐，你一个人背负着帝家的血债和8万英魂的冤屈，独自走过整整10年，这种沉重我没经历过，可能不太懂。但我从小就没有亲人，我知道孤独是什么滋味。你真的很懂事，很像禁言。姐，你就当我是一家人，你能多告诉我一点关于你弟弟的事吗？禁言啊，他刚学会说话的时候，就会软软糯糯地跟在我身后。每一次他犯错了，都会拉着我的衣袖向我讨饶。我记得有一次啊，什么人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，子源？深秋风冷，烈酒伤身。子源，今后你有何打算？若你是想回到大理寺，我可以辞官，回靖南。回靖南。也对。也好，等此间事了，你确实应该回到靖南，毕竟那里是你的家。你想说什么？我原本以为你会愿意继续回到大理寺，和黄埔一起查案，或者是去到刑部，协助骆明熙。若你都不愿意的话，你觉得我会留在京城？我希望你能留在京城。但我知道这是不可能的了。毕竟京城对于你来说，不是什么值得留恋的地方。子源，我会向陛下请旨，免征靖南3年赋税。等你回到那里，便可带着靖南的百姓，一起重现昔日光景。那我便替着靖南的百姓，感谢太子的大恩大德。但这并不是对他们的恩惠。
而是一种补偿。可是即便如此，这些补偿也不能弥补他们失去至亲的痛苦。此事与你无关，你不必介怀。我只是希望不会再发生当年那般事情。你也要记得你在青南山下的誓言。你说过你会做一个正直清明、一心为百姓的太子，如此才能付得起8万忠魂。绝不敢忘。那我便可以放心的回京南了。子渊，那年我在苍山之上说过的话不曾更改。安乐，我能遇见，你会陪我创下大清盛世，所以我以太子的身份恳请你留在我身边。若你愿意。我不愿。话说自青南山归京，任安乐与太子竟一路无话。想他当初3万水师求聘，眉杨目展，连破重案擒贼，知本莫从。谁不想他留在韩烨身边，或为太子妃，或为古功臣，佳话常流传。哎，帝家终得昭雪，只是那任安乐，哦不，该叫他帝子元了。他眼下又该何去何从呢？至召帝家军，深植忠孝，与朕谋莫帷幄，决胜千里，斩将破军，平定西北，功效犹著。帝大人，陛下让老奴传句话。朕与永宁情同手足，却不想世事弄人。帝子元，朕对不住他。帝大人，陛下还有一件事，托老奴代他一问。陛下问，8万阴魂荣归京城，朕也恢复了帝家的名誉，你心中是否已然释怀？并未。我不愿欺瞒陛下，我心中从未放下。但是我已经不会再恨了。毕竟帝家之事已经尘埃落定，纵然有再多的恨，我无法再挽回家父，还有青南山下8万将士的性命。我只祈愿，这天下太平，万物苍生，不要再发生类似的悲剧。好，老奴这边去回复陛下。有劳赵公公。父亲，我做到了。今日总算是结束了。不过，你刚才说的那番话，是认真的吗？你说的是不再记恨韩仲远那句话？你真的决定了？是啊。此次前来，我就是为帝家翻案。等此事了了，我就并无其他之意了。可你看着韩氏天下腐败不堪，民不聊生，你就真的放心把天下交给韩家？我相信的是韩烨，
他定然会和韩中远不同。你就那么相信韩烨？是，我相信他，他会缔造出一个清平盛世。可即便如此，如今北秦对大晋虎视眈眈，他想要太平盛世也没那么容易。如若他应付不来，你还会出手帮他吗？不会。韩家的江山，让他自己来守。以后整个大晋、京城、韩家都与我再无任何瓜葛。再过2日，我便回靖南去，这辈子都不会再出来了。明熙哥哥，你会跟我一起回去吗？想必这个时节，长寺花也已经开了。那当然。等我把京城的事料理一下，我就回靖南城来。届时我们再一起喝酒、骑马、赏花，好不惬意。情况如何？贾刺客的事情已经败露了，他没有上当，要启用另一个棋子了。什么情况？好像有老鼠，老鼠！哎，我来。是我。文叔啊！云舒，你力气也太大了吧！我以为是老鼠呢，那当然要一击毙命了。你怎么鬼鬼祟祟的，不走正门啊？我怕你们不欢迎我。啊？殿下和安乐姐现在一副永不相见的模样，我怕你们也这么对我。谁说的？他是他，你是你。没被院叔打残吧？我身强力壮，他不是我对手。安乐姐，你真的要回靖南吗？你都听说了。我舍不得你们，你能不能不走，留在京城？这京城之中，已经没有什么理由能让我留下来了。殿下呢？那为了殿下，你能不能……小姐，太晚了，您回去睡，我俩陪她。别太欺负他，好好聊聊。好。以后再敢提殿下2个字，我饶不了你。你们都要走了，还有什么以后啊？你是舍不得我们家小姐啊，还是舍不得我们家苑琴啊？都舍不得。我很害怕分开以后，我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看你大半夜的过来，可不是为了说这些的。看看这个，这是古云年背后的另外一股势力，我查到的全部线索。竟然是他，左相。
我也没想到，他的势力竟然发展得如此强大。相爷，果然守时啊！如今大晋朝堂之上暗流涌动，我总疑心作相。子言此前怀疑的还真没错。之前我们都是盯着古云撵打，却忽略了他。但他是否与北秦勾结，我还没有证据，需要你深入调查。多谢你，罗明熙。你不用谢我，这是我职责所在。罗明熙，你我之间如果没有……应该能成为最好的君臣。这世间本来就没有如果。还有，过阵子我就要回靖南了。你要是真想谢我的话，就给我准备2盒上好的蜜饯。这可是我一番心血，别浪费了。你放心，案子我会继续查下去的。蜜饯，拿西山白鹿来换。苑姐，你手艺也太好了吧！哎，火可是我烧的。火候也不错。唉，怎么了？你不够吗？还有呢。不是，我只是突然想起小时候的事了。我从小在五柳街长大，是钟娘带着我。小时候很少吃饱饭，有一次我饿着肚子，生了场大病，醒了以后，之前的什么事都记不清了，记不清父母，也记不清家在何处，更记不清自己的名讳。后来呢？你是如何遇到太子殿下的？我记得有一日，我和其他几个乞儿一起去庙会上玩，回来的时候发现太子殿下一个人在东郊的破庙里。我看见他穿着华贵，便想着从他身上偷些银子，却不料被他发现了。然后呢？然后殿下便问我：“你为何偷盗？”我说家中缺银，想帮着长辈们养活一众幼小。我当时以为殿下肯定会带着我去报官，没想到他却对我说，他要日后为我找个先生，让我好好读书，将来才好有出息。殿下这般说，你们太子殿下心肠这么好呀？可正当我们要离开破庙时，突然来了一群恶棍，他们看着殿下年纪尚小，却穿着华贵，便心生歹意。好在殿下身手不错，打伤了他们的头领，但那些人便发了狠，提刀弄剑朝我刺来。殿下为了保护我，替我挡下了那一剑。不对啊！可是人都说是你救了太子殿下，所以才进入太子府的呀。当时的情况是，殿下一定要我守在破庙，等着找他的人出现。殿下的禁卫军若是看到你一直守在他身边，全天下便会以为是你救太子殿下一命，他便可以顺理成章地把你带进太子府。温硕，你小子命可真好。是啊，殿下始终待我如兄如父，我觉得自己能遇上他，也是三生有幸。我跟苑晴遇见小姐，那也是三生有幸。不过遇到你嘛，可就有点倒霉。我堂堂温小公子，遇到你这种粗俗的女人，也算我倒霉。你说谁呢？说的就是你。好啦，往事也讲完了，告别也告别完了。
你回去吧。哦，这就赶我走啊？快点走吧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？别打扰我跟苑晴睡觉。夜深了，回去吧。好吧。相爷，相爷，都已经准备好了。那就动手吧，省得夜长梦多。是。什么人？住手！是谁绑了我？我这是在哪儿？别弄出声音，否则就杀了你。前几日，散落在西北城池的帝家旧部，纷纷收到传讯，说帝大人在迎忠魂回京的路上遭遇梅花内卫的刺杀。看来这刺杀的醉翁之意不在朝堂，在于煽动利用帝家旧部。看来，帝小姐想要回靖南，恐怕没有那么容易。她身为帝家的后人，如今的帝家之主，她本就不该回去。而且帝家军绝对不能落入他人之手。所以，大人要留在京中处理的事情是，我要帮子元重振帝家军，然后再把帝家军交还到他手中。当然还有铲除那些觊觎帝家军的人。骆大人，不好了！骆大人，太子殿下要当街杀了左相，大人您快去看看吧。这是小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殿下这是作甚？小玉，放人！这是怎么回事？殿下，不知道啊，何必这么步步紧逼呢？只要您点头答应，便是皆大欢喜啊！皆大欢喜？相爷是想让我随您一起叛国吗？啊？殿下，你可知道你现在的所作所为，何止是叛国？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放人！寒夜，你是怕我见到陛下说出真相吗？我现在改变主意，我不仅要见到陛下说出真相，我还要当着这天下百姓的面说出真相。你敢？我有何不敢？我乃当朝左相，即便你是太子，又岂能全身而退？
韩义，我告诉你，若要回我，我必让帝家陪葬。能被你拉下地狱的，唯我一人而已。小姐，可以出发了。终于要离开这儿了。小姐可是不舍。这又不是家，有何不舍的？走吧。姐，安宁，姐，安宁，贵贵出事了，他杀了左相，现被关进了刑部大牢。啊！逆子，当街行凶，大大包天，还不肯开口。好，那就让他在大牢里继续蹲着，让骆明熙继续审，上刑具审。陛下，万万不可呀！太子殿下身娇肉贵，从小千人敬万人供的，这哪能在牢里当囚犯对待？他还知道自己是一国的太子，他不是大街上杀猪宰羊的屠夫，在百姓面前杀了一国宰辅，简直是罔顾国法，胡闹！哎呦，陛下，陛下！我当众杀人，全城的百姓都是证人。骆大人不必为难，公事公办即可。你不会无缘无故杀人，更何况是左相。为什么？而且你手里已经有足够的证据可以置他于死地。交给大理寺处理就好了，又何必当众动手啊？海燕，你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不能对我说？古云年自尽后，他营下大军竟无半点声响，这其中定然有人在暗中操纵。殿下。你说的事，与我有何干系？我与古云年可无……你是与他不同，但你的野心早在他之前。你为何要帮助帝承恩？如今又为何要绑走温硕？殿下，你既然提到温硕，那臣有句话，就不得不说了。帝家冤案昭雪之后，陛下对帝子元已是不满之极，她一介孤女，陛下还能忍。倘若陛下知道帝家之子帝晋言还在世，且在太子身边养着，结果又会如何呀？江云，你敢！你倒是说呀！现在陛下命我彻查此事。你不跟我说实话，我怎么救你出去？你若是想救我，温硕那儿有一样东西，或许有用。
你可以去找找看。好，那你等着我，我会想办法救你出去。我一直以为大晋太子行事柔和，今日一事，你之决绝，我自愧不如。哥哥怎么样？有没有说为何杀左相？什么也没说。我去找他。你不进去看看吗？也许你问了他会说的。我都已经打算要回京南了，既然如此，不如不见。你帮我捎一句话给他，他曾答应过我，他要缔造大晋盛世，还天下一个清明，他还没有做到。你还是放不下他，这般牵挂，如何回京南？